今天2019年，我们来到宾阳这里，鹿墟这里，鹿墟镇这里回访了之前5月30号用的大力丸，在这边现在长得绿油油的，5月30号都用的肥，到现在10月。快过来看到看我们那个地到这方，里你看看是这十里面一的月种。一号，我们来潍坊这里，现在叶子还是绿油油的。这边呢是大叔叔的，大叔叔的是比他先种一年，现在的长势，两个都是差不多一样大。这里是后种一年的，大叔这里还没有修梢子，啊，这个树梢都还有很多，他这边树梢全部弄得干干净净，这个对比很容易看得出来，两个，一个先种一年，一个后种一年的区别，现在都是差不多一样大的。